哎，上个厕所，他妈肚子痛，有点，外卖有点太油了。吃外卖了吗？再点了，我看看今天吃什么。我看看今天吃什么外卖啊？酸菜鱼，吃什么呢？点个酸菜鱼吧。吃来吃去也只能酸菜鱼。你老婆不是给你做饭吗？她今天不做呀。我叫她做了呀，她今天要忙自己的事呀，要工作呀今天。我老婆的饭都已经吃完了呀，我今天刚刚在外面才到家，有点事情在线下。我刚才到家呀，都过饭点了，怎么做呀？我操！我们今天两个人都挺忙的，他有他的事情要忙，我有我的事要忙。我们又没小孩，那不做饭吗？这做饭归做饭，别尬黑呀、你们！这我现在又没小孩，他做饭干嘛呢？这你们真是有点魔怔了啊！你们不觉得搞笑吗？这我老婆有自己的事要忙，我有自己的事要忙，这干嘛做饭？这点外卖呀！点啦，今天吃酸菜鱼。不知道吃什么的啊，参考一下主包的菜单啊。主包今天吃酸菜鱼。我老婆今天去健身没有啊？她没健身啊，她在隔壁房间啊，她在忙自己的事啊。在隔壁房间我点外卖，那很正常呀。她又没时间做，你只要忙自己的事，合情合理，对吧？我提出需求，老婆给我做顿饭啊，她现在有别的事情要忙，我也看到了，确实在忙。那我自己点外卖呗，花钱能解决。就难道我非要在你们面前，哎呀，过来给我做顿饭，我要展示我在家中的地位，那不平等的，对不对？同样的，他如果叫我做什么事，我也不干。就我如果真的忙的话，我也不干。我确实点外卖了今天，然后现在是7点48，我估计8点快9点我才能吃得上，那也没办法呀。那我老婆总不能做好饭菜等我回来吃饭吧？我老婆会做饭吗？肯定会的呀，这个不需要证明给你看。要老婆做个饭很难吗？还真挺难的。我都说了，你们有很多是那种学生思维，想到即所以，觉得什么事想到就一定是这样。但是你要考虑一个客观因素啊，这别人有没有时间？这不是你爸妈叫你打钱给你就打钱给你的东西，这想到就一定是这样的，就不能这么想。斗鱼用户七猛先生又发来高能弹幕，一个找不到其他主播对象，一个想40瓦打窝几百万，互相需要，不懂吗？不懂你在说什么。斗鱼用户书狂图哥发来高能弹幕，没分开是证明你还有利用价值，你要是不直播没钱了，肯定分开。以前我养了只龟，它会每天做杂耍来讨龟粮，后来给它找了个伴，结果它连吃的都没有了，时间长了它头上还长绿毛。21分钟后送达。找点东西垫垫肚子去。他让你吃过热乎，但是肯定让我吃过呀。伦姐做过饭的呀，伦姐肯定做饭的呀。你怎么证明她之前没做过呢？我到现在没吃饭，我点外卖是因为伦姐她有事要忙，而且我已经说了，我今天我在外面开车，我有事情要办，我回来晚了，不行吗？我回来晚了，过了饭点。他自己也忙，他自己也吃了外卖，我也吃外卖。他如果花时间做饭，那他自己的事又做不好，明白不？斗鱼用户，当然我说的不是明哥发来价值50鱼翅的高能弹幕，神龟虽寿，犹有竟时。
田购虽长，终为土灰。建模直播，志在转账。龙归暮年，苞米不止。养一只福，怎得永归？你就是他没钓到田灰灰心意的龟备胎。哎，给别的主播刷礼物也很正常嘛。盛发来高能弹幕，将太公钓鱼愿者上钩，鱼没上钩，钓上了龟。龟觉得是爱，只是没得选。我不说，你们就说，哎呀，你看你都不说自己老婆，你就放着网友这么攻击造谣你。我说吧，你又说，哎呀，我又有别的心思。如果我老婆没问题，你干嘛一直说？有病吗你们？啊，这样也不行，那样也不行，到底要怎么样才行啊？斗鱼用户孙我发来高能弹幕，不是他不离开，是你作为龟龟走得很慢，要用很久才能走出来，离开他。我不是乌龟。斗鱼用户91519952558发来价值50鱼翅的高能弹幕，主播可以改名叫龟田名模，学 KMG 流豆浆，这样赚的更多。我不是乌龟，哎呦，妈真。斗鱼用户酷的没边边边发来高能弹幕，龟龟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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龟练 pig。斗鱼用户 iknan09555267发来高能弹幕，不见泡芙不私心，退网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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吧。喂，哦，外卖你放门口就行了，谢谢啊。今天还吃外卖吗？吃呀。哎，那我自己赚的钱，我点外卖你也要管啊？那有病是吧？以后小明也吃外卖吗？吃你老妈吃，把你妈生吃了。那没时间。如果他长大了没时间，那吃外卖也是选择。我觉得吃外卖又不是很多，我觉得吃外卖又不是很有问题，有什么问题啊？而且不能叫阿姨照顾吗？不能叫阿姨煮饭吗？色教练发来高能弹幕，冷外卖真好吃，冷外卖真好吃，冷外卖真好吃，让外卖你吃一辈子。热的，你妈的！斗鱼用户改名中大奖1160141发来高能弹幕，很难想象有小孩会吃不到妈妈的饭，他都不给你煮，会给小明煮吗？哪里啊？哪里啊？哪里有小孩啊？啊？哪里有小孩啊？我又没小孩。斗鱼用户，你的小孩吗？龙大为发来高能弹幕，你说的没错，你没帮他事业，那他也没义务帮你。哦，对了，他没事业。谁说的？拍照不是啊？啊？万一伦姐以后做大做强呢？啊？万一伦姐以后养我呢？啊？他万一他拍照对吧？出名了，他有自己的工作室，那万一他养我呢？你都没想过的吗？真的是，啊！你们就没想过你们的老婆会养你们吗？你们老婆会养你们吗？你们老婆会放弃你们？那不就对了？哎，吃饱了。哎，吃饱了。哎，打游戏，打游戏。那乌烟瘴气的，真的是。好吃吗？好吃啊，好吃的很呐、你们又吃不到，哎，只会在那边酸，哎，吃外卖，干嘛？
你觉得有个人给你做饭，你是很值得拿出来炫耀的吗？你拿出来炫耀，拿出来说谁给我做饭，那本身他做的这个事就已经没有什么价值了，知不知道？只是你炫耀的资本。那昨天给我做的馄饨，前天做的馄饨，你就不记得啊？只会刷龟啊，刷龟。我操你妈的！斗鱼用户杜11发来价值50鱼翅的高能弹幕：有人给你做饭不值得炫耀，有人帮你洗猫屁股才值得炫耀。哎，我鼠标垫都湿了。斗鱼用户林夕沉默发来高能弹幕，大家别劝了，主播自己带节奏，活该。哎，上个厕所他妈太肚子痛，有点外卖有点太油了。斗鱼用户杜11发来价值50鱼翅的高能弹幕：加油，努力，拉 S 要用力，拉不出来没关系，至少放个屁，大哥你别拉了，我害怕。我操！什么东西啊？拉肚子了，吃一个冰淇淋。